后来今仔日开放到75岁以上的时代开始来注这个 AZ 疫苗，也毋过社群软体传出这个长辈图来写讲，小心注完疫苗了后，长辈会出现着血栓。针对这个问题，指挥中心的副指挥官陈宗彦讲，互长辈来注这个 AZ 疫苗，是透过专家小组谨慎讨论的决定。另外嘛，来劝导民众唔通阁传这种会使人误解的消息咯。啊，到底注这个 AZ 疫苗是毋是会出现着血栓咧？台大感染科的医师李秉应讲，这个是大人注完这个疫苗，若出现着血栓，这是甲本身稳重的病症有关系，并毋是注 AZ 疫苗的关系。要打针嘛，等一下医生会先问诊哦。透早袂少人陪70多岁以上的老大人出来注 AZ 疫苗，这个老大人有够欢喜，总算会使注预防针。按2分钟后就可以拿掉了哈。因为最近有一张图，大家咧传来传去，可能这个老大人唔通注 AZ 疫苗，因为注完恐惊出现血角，袂少人真烦恼。指挥中心有特别做解说。AZ 的疫苗，我们那未来65岁到74岁也是下一个阶段的。对于年龄层的部分，只有限18岁以下，并没有针对这个长者的部分有所限制哈。专家小组就疫苗施打的接种对象都有所明示。但中间强调讲，AZ 疫苗先提供给70多岁以上的老大人，自这是经过专家讨论的。因为国外研究证实讲，新冠病毒重症患者20%以上是老大人，慢性病患者因死亡风险比较较悬，竟然应该优先注射。医师嘛讲，血角甲疫苗无直接的关系。我们台湾血栓的发生率，目前发生率还不是很清楚，因为现在打的量还不是很多。不过年纪越大，发生那个疫苗引起血栓的机会会越小。最容易引起血栓的年龄层是在60岁以下的女性为主。新冠病毒这个看无敌人，和全世界拢着惊。即马疫苗出现，袂输是战场上的武器，会使保护家己对抗敌人。